机器你打呼了、我的手机，我的手机，你不是要睡觉了，干嘛看手机？我看手机的情节。你要起床了、哦？你起床了吗？你起床了？你起床了、怎么那么快？你没有穿洗鞋，你要生气哦。你怎么那么快就起床了？你怎么那么快就起床了？你怎么那么快就起床了？看气你怎么睡一下就起来了？哈，你看，我要看我要看手机，哈哈哈哈。不行，睡觉了，不可以看。哦。